咱会当三甲做伙伫上帝的殿中来服侍咱的里民。感谢主的恩典，相信每一届的事奉，拢为了主的时阵，上帝也欢喜接纳咱所有一切的奉献。愿上帝继续借着咱每一个人，会当三甲做伙来关心这个里，关心咱中西区，会当关心整个的城市。教会存在，就是为着要祝福这个城市、这个社区、这个国家。伫圣诞的季节的时阵，是咱分享、听甲关怀，搁较热切的时刻。因为伫这个日子内面，咱会通看到真侪人因受到广告、商业行为的影响，所以真侪百货公司大大小小拢咧广告圣诞节。但是圣诞节最重要的，毋是买物件送礼物。圣诞节上最重要的是，咱真正拄到耶稣。因为众人因受到这款的鼓舞影响，所以咱是把握这款较热切的机会，咱遇到人咧分享耶稣基督。因为因伫这段时间内底，迄个气氛因较感受会到，较容易感受到。所以，咱同齐拍开周报，咱来看第4面的所在。周报第4面遮，咱有看到咱对着11月30到日前12月初7，那么呢，继续的是在12月14。咱为着11月30、12月初7这两个聚会，伫上帝的录音印刷内面，咱来感谢上帝。也要继续对12月14一直到12月24，还阁有遮尔久长的时间，咱会当为了这个事工来祈祷。咱做事工，敢若有一个目的，就是要甲人完完全全引带到上帝的救恩内面。所以，毋是为着办活动来办活动，是为着要透过这个活动，会当甲人带入来上帝的救恩，认捌上帝的听。领受上帝的恩典，所以咱三甲做伙为着11月30、12月初7来感谢，也为着12月14一直到12月24这段的时间，咱继续仰望伫主的内面，求上帝录用咱，录用伊的教会，同齐开声来感谢祈祷，请。哈利路亚！荣耀主，阮的上帝，我要来感谢你的听，你的祝福恩典，借着阮来成就伫众兄弟姊妹的身上。主啊，阮为了这一切来感谢你，你的赐恩，你的平安，你要继续来引带，互阮进入伫上帝你的听内底。耶和华，你是信实的主，你一定要保守，一定会照顾。互阮会通进入到伫主你家己的荣光内底。主，阮的上帝，阮伫这个时阵，搁再一届仰望伊的听。主，阮为着这个12月初7为着11月30当到伫如今得到主你的引带。主，阮来感谢你，你录用这个聚会。主啊，阮抑阁为着12月14一直到12月24，抑阁有遮尔济的事奉。主啊，阮毋是为着要办活动来活动。主啊，阮乃是要伫这个所在讲，阮愿意甲你同工。主，阮知这个时刻是一个商业行为极其严重的时刻，但是主，阮向你祈祷的是，这个教会独独耶稣基督，独独全能的主上帝，只有圣灵甲阮同在。主啊，这才是一个真正的教会。所以，阮为了这个所在来祈祷，帮助阮、引带阮，互阮毋是拄着这个礼物，互阮毋是在意这个活动。主啊，阮在意的是伫这个活动内底，有毋是偌济人来，是有偌济人，互主你亲自来得到。主啊，特别为着我家己也交托伫主你的手中，仰望上帝你的听，你亲自施恩怜悯照顾。互阮会通伫主你的内面来建立合一的教会，基督的身躯，通互主你的名伫阮的身上，会当显明伫这个社区、这个城市、这个国家。主啊，保守引带阮，
路用我，互我进入伫主你荣耀的所在，伫你的听甲祝福下面，主或者教会真做荣耀的教会，就是上帝同在、上帝管理、上帝赦免、上帝引带、上帝你所路用的教会。感谢主你的听甲阮同在，感谢主。天父上帝，阮感谢你的听堂，因为所有一切美好的成功，拢是你为阮开始，也是咧引带阮进行。直到这一切的代志成就的时阵，主你搁互阮会当甲你三甲欢喜。阮为了这一切的恩典献上感谢。愿主你继续施恩引带阮，互阮伫未来所有的年日，阮搁较是听调主，甲主同行，互主路用。同齐伫主你的阳光内面，恳求感恩祈祷，靠主耶稣基督圣名，阿门。来，请讲员兄来报告。阿姐平安，平安，每一日拢是美好祝福的日子。阿门。在这个所在欢欢喜喜来献上感谢而乐，总是上帝一定一直甲咱同在，到永永远远。阿门。消息报告：今仔日12月7日下午1点，将伫教会3楼召开礼拜堂修宪委员会，请现任执事一同出席会议。第二，今仔日12月7日下午1点到5点，伫教会1楼会堂照 YMCA 举办岁末音乐会，请兄弟安静对两边行仔道来出入。第三，今仔日下午伫和乐广场有圣诞点灯的活动，3点到7点半下晡，有圣诞闯关演游会，6点半到下晡6点半到10点半8点半。8点半，歹势哈！圣诞点灯晚会，欢迎兄弟参加吼，呢，这嘛真喜乐呢，讲念对，但嘛真欢喜。第四，12月15下礼拜日下午1点，将伫教会3楼召开12月份定期祭祀会。请现任的执事以及新当选的执事一同出席会议。第五，12月22礼拜日圣诞主日将举行洗礼式，有意愿受洗者，请向目东港报名，并且兄弟一同为报名受洗者祈祷。已经报名有赖万宏、陈正贤、林经纶、叶云新、黄琼芝、洪丽月，请致纪念。第六，敬请兄弟姊妹12月24礼拜日暗时7点到8点，伫和乐广场一同参与圣诞诗歌报佳音福音活动，甲庄明乌来信教会共同配搭歌剧引导，公布伫消息公告的群组，有意者请向招待的登记报名。以上报告，刚有补充报告。这时，咱请敬拜团。兄弟大家平安。伫这个凉凉的天气内面，咱的热情无互伊倒一个冷冷，咱是反倒转是有一个热火伫咱的内面来烧。阿门。伫这里甲大家请安，大家平安，愿主的怜悯恩典拢到下用，啊，佮伫线上准备好家己，咱做伙同心来敬拜咱的上帝。有时阵有人安尼讲。
伫敬拜当中，利用咱的身心灵做伙，就亲像献爸、献囝、献娘的三角做伙，是一个真美好加倍的祈祷。但咱用心灵来唱歌的时阵，阿门。嘿，对咱的主上帝就是我，因为伊担起咱天下恶乐。对咱的主上帝就是我，伊担起咱恶乐尊重。咱到这个手，敬拜伊一关一大，咱将荣耀归乎伊。对主上帝来献上感恩的祭，大金大小乐，请起立来，好好好，来，咱着咱的主上帝手心看，因为伊担着咱天下恶乐，咱着咱的主上帝手心看，伊担着咱恶乐尊重。咱同齐举手，敬拜咱一关一大，咱将荣耀归乎伊，归乎伊。对主上帝来献上感恩的祭，大天大小恶乐敬拜。哎，对准咱的主上帝就是我，啦啦啦啦，啦啦啦啦啦，咱的主上帝就是我，伊担起咱恶乐尊重。咱同齐举手，敬拜伊一关一大，咱将荣光归乎伊。对主上帝来献上感恩的祭，大金大，咱为着咱这礼拜，咱那些感谢，谁先来祈祷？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！神啊，我们在此向你献上感恩的祭。主啊，我们感谢你给我们生命气息。主啊，我感谢你，我命亏欠就是要来学乐你。我确信我的全人全心，我的身心灵拢是靠着你的。我的身体，我的灵魂啊，就对耶和华讲，我要来学乐你，伫全心的投入的敬拜当中。哈利路亚！当这个美好的时光，就亲像请做阮的双倍祈祷啦。哈利路亚！我哋用心来唱，我哋用心来灵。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！谢谢耶稣，你在我们当中，你伫我当中受这敬拜，你伫我当中受恶乐，为着你配得，独你配得我的献拜在你面前，为你敬拜的何塞。哈利路亚。手心歌，因为伊担着咱恶乐，对咱的主上帝手心歌，伊担着咱恶乐尊重，咱快乐唱。
降生，下命为咱的死，互咱得到这个救赎的恩典。咱欢喜伫圣诞的季节，咱来想念明年3、4月初，主耶稣为咱死，搁活，迄个搁活者。所以伫世间人得听欢喜的时，咱的确搁有一个使命，咱要甲伊同死同搁活。每当我起病来，我纪念你，亲爱耶稣，是地顶你挽回我生命，互我回来天父面前。当我起病来，我纪念你，亲爱耶稣，是地顶你挽回我生命，互我回来天父面前。当我起飞来，我感谢你，我的耶稣，你不会洗净我的罪，互我永远甘做给你。感谢你为我死的是一个，把罪的生命你给我安全。我感恩，我敬拜，我一直的自由，拢因你这救赎的恩典。感谢你，感谢你为我死的是一个，把罪的生命你给我安全。我感恩，我敬拜，你一直的自由，拢因你这救赎的恩典。永远甘做给你，永远甘做给你。小小教会，这里前去，永远甘做给，永远永远。永远甘做给你，永远甘做给你。就像教会这里前去，永远甘做给。我感谢感谢感谢你为我死的十字架，无罪的生命你给我安全。我感恩，我敬拜，你一直的自由，拢因你这救赎的恩典。感谢你为我死的是你。
谢谢耶稣，感谢上帝怜悯甲听他。阮受小有一个积分，真做祝福的人，因此阮安尼讲主啊，我要跟对你，阿门。你的话亮我心，当我茫茫的时，带我行过人生的路。你的听点我心，当我无外靠的时，予我恩望行落去。主啊，我要跟对你，将我一生献予你，回应你的呼召甲听从，坚持一生无骗你。主啊，我要跟对你，将我一生献予你，有你用我做你的器具，将你的听分享出去。你的话点我心，当我茫茫的时，带我行过人生的路。你的听点我心，当我无外靠的时，予我恩望行落去。主啊，我要跟对你，将我一生献予你，回应你的呼召甲听从，坚持一生无骗你。主啊，我要跟对你，将我一生献我一生，求你用我做你的器具，将你的听分享出去。主啊，主啊，我要跟对你，将我一生献予你，回应你的呼召甲听从，坚持一生无骗你。主啊，我要跟对你，将我一生献予你，求你用我做你的器具，将你的听分享出去。主感谢你救赎的恩典，因你的疼痛，伫我也做罪人，伫阮也搁活伫罪恶当中的时阵，你亲自差遣耶稣基督对天降世，你救赎阮，互阮无搁再受罪的控制。主你赦免阮拢总的罪过，医治阮一切的疾病。是，因你所受的鞭伤，阮得到医治；因你所受的刑罚，阮得到平安。你是主，是上帝，用疼吸引阮，用疼甲阮找倒转来，互阮会通行入摆伫上帝你救恩的道路内面。主，阮感谢你的恩典疼痛，继续引带阮行前面的路站。互阮亲像诗歌所讲，
主啊，阮实在是愿意一生跟对你，回应你的呼召甲听从，将阮一生来献予你。主啊，阮信，但是阮信了无够硬，求你加添阮的信心，互阮果然会通将家己完完全全奉献予你。对答以后，无搁再是我，乃是基督伫阮的内面活着，伫我的内面活着。感谢主你的听从，将荣光归予你，将阮家己奉献予你。求你亲自照你的应允所讲，互圣灵徛起伫阮的心内，掌管引带阮的年日，互阮成做你圣洁的器具。互主你所录用，献上我的感谢，恳求祈祷，靠主耶稣基督圣名，阿门。同齐来上读新的诫命，请你着尽心、尽性、尽意听主你的上帝。这个诫是大个，也是头一个；第二个也三亲像是讲，你着听厝边亲像家己。这两条诫是全律法。甲先知的总尽头，我用新的诫命予恁，就是恁着三听，亲像我捌听恁，恁也着安尼三听。恁若三听，众人要对安尼知，恁是我的学生。阿免，请坐。继续，咱用上帝话来启应。咱大声来上读上帝话。我是好牧者，若是故宫，就毋是牧人。伊看见龙来了，就放了羊逃走。故宫逃走，因为伊是故宫，并无顾念羊。请亲像老爸认捌我，我也认捌爸同款。我另外有羊，毋是这个条内面的，我必须带因转来。因也要听我的声音，并且要合做一群，为着来牧者了。我的羊听我的声音，我也认捌因，也认听我。我搁要享受互因永远的活命，永远无灭亡。做伙，我的爸甲羊赐予我，伊比万物拢较大。什么人也袂当对我的爸手内面来甲因夺去。阿门。下面的时间，咱来用一个祈祷的心灵，继续为着牧师，好。抱病上场了哈，那需要加添心理的力量哈。阿门。我们请廖牧师正道。咱这下三甲做献开周报第4面。咱同齐来上读本周主要的经文，记载伫路加福音第2章8节到20节。咱同齐做伙来上读，请。伫伯利恒的野地内面有雇羊的人，夜间照到家厝看守羊群，有主的使者徛伫因的边仔，主的阳光四面照着因，雇羊的人就真惊吓。迄个天使对因讲：毋通惊吓，我报予恁大欢喜的信息，是关乎万民的。因今仔日伫大必的城内。为恁生了救主，就是主基督。恁要看见一个婴仔，包着布，
倒伫马槽内，迄就是记号了。忽然，一大队天兵甲迄个天使俄罗上帝讲：伫至悬的所在，荣光归予上帝；伫地上平安归伫伊所欢喜的人。众天使离开因，上天去了。各样的人彼此讲：咱往伯利恒去，看麦仔所成就的事，就是主所指示咱的。因赶紧去了。就找到玛利亚甲约瑟，阁有迄个婴仔倒伫马槽内。既然看见，就甲天使论即个婴仔的话传开了。见听见的就诧异牧羊的人对因所讲的话。玛利亚却甲这一切代志存伫心内，反复思想。各样的人转去了。因所听见、所看见一切代志，才亲像天使因所讲的，就为荣光予上帝，学了伊。阿免。咱搁再一届来祈祷。天父，每一年的圣诞的季节，拢互阮搁再一届倒转来少年，阮甲耶稣基督的关系。真侪时阵。阮容易伫工作无用当中，失去阮人生的目标。阮所以向你恳求，帮助阮，互阮这个时阵，因着圣灵的同在，阮的心思意念，搁再一届，互圣灵甲阮带倒转来，通叫阮伫基督内面有迄个准确的愿望。互阮的日子伫地面上的努力，是诚做有效果上帝的纪念。圣灵啊，恳求即时，恳求搁再一届帮助阮，恳求赦免阮拢总的辜负，运行伫阮当中，互阮有受教者的耳孔甲指头。互阮听明白，互阮因为有照安尼去行，阮就伫所行的事上得主你的欢喜，也家己伫上帝你的荣光内面三角有份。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恳求，阿免。圣诞的季节内底。差不多对着11月底，咱就会看到百货公司，因就开始布置真济。然后伫这布置内底，啥物拢总有啊，有即个礼物啦，有圣诞树啦，了后有即个天使啦，有即个鹿仔啦，有圣诞老公公啦，但是就是无看到耶稣。哦，有天使哦，但是无耶稣。哦，所以咱就会看到讲，即个圣诞节内底会变做是一个真正人甲人当中，互商业行为甲咱操控的一个季节，的一个节期。耶稣基督当然毋是伫冬天出世的，但是一个真大的代志是，伊。来到这个世间是一个事实。如果伊来到这个世间是一个事实，那么伫第一个圣诞节内底，究竟发生了什么款的代志？今仔日咱伫这个所在，同齐做伙来思考。通过第一个圣诞节内底，迄时耶稣基督降生，当耶稣基督天使伫迄个所在，圣经伫遮讲，伯利恒的野地内底有各样的人。伯利恒，耶稣基督出世伫伯利恒，毋是凊彩的代志，是先知伫先知的册顶悬有安尼写起来。上帝亲自甲启示讲，将来伯利恒要有一位君王出来牧养我的百姓以色列人。所以耶稣基督降生伫伯利恒，这个代志毋是臭拄坎。是经过非常完整、
精密的计算来完成，来降生伫伯利恒这个所在。伯利恒是称作面包的故乡啊，称作面包的故乡，有淡薄仔亲像咱嘉南平洋称作鱼米之乡共款，就是伊出产真济海产，嘛出产真济土产，所以伯利恒伊称作面包之乡，就是因这个所在生产了非常的济。但是你了解一个情形，就是毋是一个所在出产嘉义、台南全部的人拢足好嘢吗？毋是，原来一寡宋乡的人。所以，那这人因伫野地内底咧雇羊，并且是照着家厝来看守羊群。是安怎？因这人，你敢会想讲？你若是一个好野人，你敢会讲吼？啊无我半暝啊来雇羊哈？基本上袂。因为这人因甲羊赶出去的时阵，通常是好野人甲一群羊群来顾，互请这个请工来看。啊，这个请工顾到遐羊啊，但是到伫暗暝的时阵，因爱甲羊顾集密伫一寡的所在。因伫遮呢，伫遐顾遐物件，咱了圣经讲，有主的阳光四面来照着因，啊，因就惊吓，啊是咧惊啥物货？这是伫野地的时阵，咱会当看到的。这是雇羊的人，因甲羊全部拢赶入来伫这内底。因赶羊啊出去旷野的时阵，因毋是亲像咱台湾安尼赶出去，啊，你又赶倒入来，毋是。因是因为因的草无介济，所以一届赶出去的时阵，啊，就一直赶，一直赶，一直赶，啊，食了的时阵，搁赶去别位。所以因毋是赶出去，搁赶倒来。啊！因赶出去外口的时阵，因就起即落羊条，用石头贴起来。伫旷野内底石头真济，所以因就甲石头贴起来。了后，你会看到这个所在，只有一个坑。这雇羊的人，伊就伫这个所在伫遮困。啊，这有的时阵是天然的洞穴，啊，羊就是赶入去内底。安尼雇羊的人就会伫遮困。也是伫遮困，啊，这拢总是用这石头，也是伫这个所在。哦，你只要看到一个雇羊的人，因就是安尼咧转。但是羊群敢是真乖，会来听雇羊的人的话，基本上会。但是有一半只哦，就是亲像安尼，你知道？啊，这个明明都安尼威势条条，啊，就一只出来，啊，两只出来，啊，三只出来，啊，后边羊啊呐，拢对咧出来。啊，这款羊啊吼，就真。啊，讲真热啦吼，啊，所以因着安尼伫遐呢，真歹照顾啊，所以雇羊的人，伊着爱照着伫迄个时间来顺，啊，这是迄个时阵吼，你会当看更较清楚，迄雇羊的人因着伫即个所在咧困。但是呢，因不只啊，毋是逐个雇羊的伫即个所在，因一定吼伫即个所在顾，但是吼，毋是干那一个，有些阵吼，因为赶出去的时阵哦，非常的济。啊，有的时阵你只有羊，啊，我嘛有羊。啊，但是哦，拄两队啊三群，拢赶伫遮。啊，这羊啊真趣味哦。你这羊啊哦，伫这所在，若是干那一个人，伊就无啥问题。但是若是两阵三阵拢总同齐，都拢赶到遮来，安尼阴暗就爱伫遮做伙困。那么当安尼出去的时阵哦，你来看哦，伊就伫这两三个人。啊，就照着迄个顺序，一间一间哦，啊，徛卫兵，啊，爱顾迄个。啊，这羊啊，伫这个内底，全部拢总揽入去。甲过当工早啊出来的时阵吼，因迄羊啊吼，袂烧揽羊。哦，就迄羊，这个1号的主人徛伫遐，2号的主人徛伫遮，3号的主人徛伫遮。啊了吼，迄1号、2号、3号的主人啊，咩。1号就走遐，啊2号就走来遮，啊3号就走遐，绝对袂烧揽去。所以咱今日有无牧师娘摊拄啊，带咱读的启应问讲啥？我的羊安怎认捌我的声？所以咱有认捌耶稣的声无啊？这点真重要哦。哦啊，所以因就是安尼，但是所以因哦，因为羊群济嘛，啊但是哦，若安尼的时候，若一个人就爱介一个顾。但是有无共款的人，可能一群人因安尼做伙的时阵，安尼因着真侪人伫迄个所在咧顾。那么一般哦，咱拢真容易
受到即款小说啦甲伊写啦有诶时阵你着看讲我家门前有小河，后面有山坡。你着听即个歌，听诶时阵，就咱感觉讲顾养也是足好诶代志啊。诗情画意，了后这诗篇23篇，伊互我倒伫青草路顶，带我伫安溪诶水边，我甲你讲，迄写甲偌水拄偌水，是安尼无毋对啦，但是实际上嘛无一定是安尼其实顾养诶人非常诶辛苦，一般好业人袂家己顾养，大部分会请工来甲因顾养萝卜。但是有诶萝卜真重心，小部分诶主人会家己顾，因若是家己顾诶，伊特别也搁较用心伫遮个事上。撒母耳记上就来表明了圣经内底咧写，圣经伫这个所在咧讲。大卫对扫罗王讲：“你的仆人为老爸咧顾养的时阵，有时来了狮，有时来了熊，对着羊群当中架一只羊羔去。但拄则咱读的阁有啥？阁有野狼对无？所以呢，旷野内底是一个真危险的所在。所以伫这个所在遮呢，有的时阵来狮、来熊、来野狼，那么对当中会将到这个羊羔架去。”那么呢，大卫讲啥？我着入去，我着含迄个狮、甲熊、甲野狼安怎相拍，甲伊羊啊，佮甲伊抢倒转来。这就是顾羊的人，一个真正忠心的主人，伊会疼惜家己的羊群，但是安怎会为羊舍命？基督降世，诚做咱的牧者。为咱来舍命，咱会通过着一个平安的日子，是因为基督是好牧者，伊亲自牧养咱。毋若干那是安尼，你家看讲亲像这狮的时阵，这只是野猪啊，这狮安怎？家做咽喉手术，着为咽喉家加落，着猪仔就无去啊。野猪是足有气力的，但是狮的气力安怎比野猪搁较大？那安尼人和这只狮要相拼，除非有十足的疼心，那无安怎？你知影？即马美国有一个，我袂记倒一个州啊。迄个州内底即马已经立定一个法律。若有人来抢超商抢即款全家啦、7啊、啥物货的时阵你敢知影？迄政府讲啥？互伊抢，物件互伊抢去就好啊。人性命顾掉的就好啊，剩的拢莫睬，拢互伊抢去无要紧。物件会当安尼，但是基督看咱的性命做宝贝。伊甲咱对着魔鬼撒旦的权势的下面，用家己的性命为咱抵挡审判。所以基督为咱舍命。这只是啥？熊。这是因为有月光啦所以你也看会出来。但是迄熊甲狮即款伫地面上咧行的动物迄号做啥？内骹内尾，咱根本都无法度去听到伊。所以伊安尼掠来，有诶时阵熊甲狮无一定会大声掠羊啊！你敢知？有诶时阵熊甲狮会大声疼食落别啥物人。所以其实顾羊诶人。伊的生活是非常的危险，非常的辛苦。所以对着这因毋捌经验过的人，天使因伫这当中报好消息互因的时阵，这颂扬人，这平凡的百姓，对因来讲，这是一个什么款的经验呢？另外一个部分就是圣经内底有一个人，或者
雅各。雅各去甲伊的丈人，也是伊的阿舅，伫迄个所在甲伊供养的时阵，伊讲：我伫恁兜20年，你的羊母山羊母无落过胎，你军中的羊公我毋捌食过。见若是互野兽拆开的，我无早来互你，是我家己安怎陪去的。无论是日天暗暝，风头退去的，你拢甲我讨。我日时受尽干热，夜间受尽寒霜，无得目睭刻刻来困，我安怎定定是安尼。亲爱兄弟姊妹，这是咱的人生。这顾养的人，伊是安怎会惊吓？因为毋捌经历过这款的人生，毋捌经历过天顶的信息落来。对着伊来讲，这是一个完全可怕的代志。到底要发生什么代志？了创世纪45章26节，当约瑟做宰相的时阵，等于甲因叫因兄哥等于甲因老爸请来的时阵，雅各迄个时阵听到伊这个囝大汉囝咧甲伊讲的时阵，因甲伊讲约瑟抑个伫，并且做埃及全地的宰相。雅各的心安怎冰凉？因为无相信伊。经过10多年啊，我细汉囝约瑟抑个有伫咧嘛？亲爱兄弟姊妹，咱的人生有一个真互咱惊吓的，毋是别人惊吓，应该是咱家己爱惊吓的这样代志。迄个惊吓的代志，另外一部分就是灵性上的惊吓。因为犹太人因家己本身伫咧见这代志的时阵，因为灵性上惊吓讲，对着出来及记33章20节讲，你上帝甲摩西讲，你袂当看到我的面，因为人若看到我的面是无法度继续活落去的。士师记13章22节，参孙因老爸甲因太太甲参孙的妈妈讲，迄个时阵参孙还未有生，还未有出来，但是呢，天使来甲伊讲，恁会生一个囡仔，就是玛拿阿，就伫迄个所在对伊的太太讲，这声死啊，因为咱看到上帝。所以伫以色列人经验上帝这项代志，是非常敬虔的大代志。天顶有阳光照落来，这是表示这项代志大甲会惊死人的代志。所以今仔日咱会当真简单、真轻省，咱就讲咱要来礼拜堂做礼拜，这款的心情，可能咱需要搁倒转来，来遇到顾羊的人有一寡的学习。我当然毋是讲见到上帝就爱惊吓尿尿喘，但是咱真正有需要伫上帝的面前有一个非常敬虔敬畏的心。就亲像犹太人，就亲像这顾羊人，就亲像这先知信仰的前辈，因每一届朝见上帝的时阵，因是一方面又搁惊吓尿尿喘，一方面又搁欢喜快乐。但是咱需要思考，今仔日过头的时阵，咱对上帝的态度，会有一款情形变做。华语讲的这啥？给我方便，然后我把它当成随便。这款的情景，咱就爱有淡薄仔斟酌者。那么以色列人，即顾羊人，因是安怎惊吓？有这两款的原因惊吓。一方面是伫灵性上的惊吓，一方面是伫生活上的惊吓。这两种的代志发生，咱斟酌注意讲，有一个物件叫做受害者的情结。这款的歹势，迄个字拍毋对，结吼结论的结。受害者的情结，这个代志是讲，
伫生命中不幸也是无公平的代志，发生伫咱的身上，互人无搁再较无有啥物好代志会发到咱的生发伫咱的身上。搁较害的是，当任何代志发生的时阵，拢会互伊按照歹的方向思考，并且怪罪伫别人环境，进一步伊选择安怎逃避。所以有一寡人伊安怎，就是无爱和人交叉。伊任何代志吼，想到拢总是歹的。某咪人，我带你来教会好毋好？去教会创啊！教会都会当唱歌学了上帝敬拜上帝无定着今仔日去的时候，无定圣诞节，佫会当分一个礼物的，迄拢骗人的啦！有遐好的代志，迄一定对我有企图的啦！你莫互骗你啊！信耶稣你啊信的就好，莫信甲走火入魔啊！有无？这就是变做一款啥物货？因为活命当中不幸也是无公平的代志，互伊无搁再望有啥物好代志会发生伫我的身上。各样的人伊的活命内底所做务的，就是即款其中的一种，所以会惊，并且亲像我遮尔卑微的人，啥事天使会对天顶来甲我讲这个代志。所以因会惊。另外一个代志是，自闭心理学内底讲一句话：明明我都已经遮努力啊，但是安怎，却是互人恶意甲我款待。别人对我遮好，一定安怎有企图。天下吼，无迄落，互你白食的中昼顿啦。所以咱受到即款观念影响的时阵，咱对上帝、对耶稣基督的信任，也犹原同款会非常的浅薄。爱信耶稣无？爱，但是呢，信耶稣还耶稣，迄是信仰；生活还生活，我嘛爱个认真拍拼。认真拍拼是无毋对。但是认真拍拼，甲无为着家己祈祷，这就毋对。我讲一个例，你可能会更加清楚。有一个囡仔，伊伫细汉的时阵，互人欺负，了倒转来甲因老爸老母讲，因老爸老母讲一句话，伊就甲伊讲：一定是你做了毋好啊，无伊较会无爱去拍人。半夜不爱去拍别人，谁人就敢若拍你。你听这句话无？你知唔知？你一定是你做了唔好啦。若无伊谁人不爱去欺负别人，哪会得要欺负你？我互欺负、互霸凌已经足冤枉啊，对唔对？结果的时阵，我的父母佮安尼甲我讲，好，听啊到有一天我信上帝的时阵，当牧师甲我讲。上帝会为咱伸冤的时阵，你感觉我敢有法度相信上帝为我伸冤？袂，因为不幸的代志、甲无公平的代志发生伫我的身上，所以我袂相信上帝会为我伸冤。袂，因为安怎？因为我的老爸是安尼啊，因为我的经验就是安尼啊。我讲的这就是咱爱惊吓的所在。咱到落尾是咱的心受伤啊，所以虽然咱信上帝啊，实际上咱有信甲无信是同款的。安尼，咱无拄着耶稣，咱抑阁是靠着咱家己的生活，咱抑阁是靠着咱家己的拍算，咱无超找上帝讲主啊，你创造我的目的到底是啥？主，你对我一生的计划到底是啥？咱无去问这，咱就是干伫迄个所在，甲上帝讲：上帝啊，我要安尼，我要安尼，我要安尼，拢甲上帝讲我要爱啥。但是遐物件无一定是对你好、对我好的，但是咱会伫迄个所在，甲上帝讲：主啊，我就是要爱这。
但是上帝要互咱更较大诶，讲上帝，我不爱，我唔免，迄拢免。所以咱的命定，就是上帝创造咱的目的，至到无法度实现。到伫落尾，咱平平凡凡过一生，并且万切上帝无甲咱同在。这是咱活命上界可怕的所在。求上帝保守帮助咱。天使甲因讲，毋免惊，因为我报你大欢喜的好消息。迄个大是安怎大？圣经对这个大的时阵有真侪非常重要的解说，伊是心灵感情情绪内底受到震撼，强烈到影响自然界的事件，强过有咱永壮的，并且因为伊的重要性受到高度的重视的代志，大规模来受准备，并且庄严完成，是上帝独约的祝福的。这个代志超过受造物的范围，只有这大，这个大的意思是震撼整个宇宙的。咱的活命因为耶稣基督降生，了咱受震撼无？或者是咱只不过是甲耶稣甲伊放伫一个红颜的位置顶面。有一间我听一个牧师讲道的时候，我感觉真有意思。伊讲真侪人哦，耶稣到即嘛哦，抑阁是倒伫马槽内底。信耶稣信20-30年啊，信耶稣信30-40年啊，耶稣甲当抑阁是红颜啊，听无？袂大啦。照你讲的时阵，基督应该安怎？伫咱的内面是大起来，有行会医病。会赶鬼，会有关灵的侍奉的，但是无啊。甲安尼红颜啊，家放伫遐，3不5时啊，我还叫去家饲呢咧。所以，亲爱兄弟姊妹，咱的确都爱知影，这是一个大欢喜的好消息。今仔日为恁，是为着每一个人的，对你对我，拢总有关系。来，甲咱身边兄弟姊妹讲。基督的大事件，甲你甲我拢有关系。所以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代志。为恁生了救主，啥物叫做生了救主？对咱会当开始连着救恩的源头，咱开始会当进入一个超自然的状态，开始一种有上帝同在的生活甲生命。最后这。大欢喜的好消息，伊的大是大伫遮，咱毋是干那靠着咱家己的努力，咱有啥？有基督的活命，有圣灵的同在，有上帝的恩典，这才是大欢喜的好消息。所以你毋好惊，毋免惊，你的人生有一个新的开始，绝对有一个新的开始。所以无论到什么款的地步内底。上帝会亲自来引带咱，你看见，因伫迄个所在惊吓，但是天使甲讲毋免惊，所以天使甲讲了的时阵，咱斟酌看，讲啥？迄个时阵啊，天使因着同齐做伙伫迄个所在吟唱诗歌，迄诗歌是讲上帝的阳光充满伫极悬的所在。咱若是甲咱的心灵提升甲上帝同在。咱就会活伫上帝的阳光内面，悬甲低，毋是位置的问题。当人咧讲我讲吼，牧师你足老的呢。我买手的时阵，我才知影迄个老是啥，是 LOW 啦。你足低啦，足老的呢，你知无？你是牧师你足老的呢，牧师你足嗨的呢。嗨是啥？我明明在我伫遮，我徛伫遮，你讲牧师你足老的，等下的时阵我听牧师你足嗨的呢，老甲嗨，毋是刚刚徛伫遮，你听我意思无？所以是啥？心灵位置的问题嘛。咱若甲这个世界徛做伙，咱若看到咱毋捌经历过的代志，咱就开始亲像各样的人烦恼、惊吓，安尼咱就足老。但是咱若听到，咱就
伫迄个所在相信上帝的话语，好，安尼咱咱就足嗨嘛。所以伫至关的所在，阳光归伫上帝；伫至关的所在，有上帝阳光充满。咱需要把咱的心灵提起嚟，甲上帝施恩宝座前。基督已经为咱开这条路，所以伫遐年的时阵正天使离开因，伊就上天去，各样人因就彼此讲啥？讲咱起来，往北里行去。因听到这个信息，因就进前来检验所受启示的这个事实。因听见，因有听入去。因听到这个信息，又该听入去，听入了后，伊就讲：咱来看。迄个咱来看是带着热情。因毋是安尼呢？天使甲伊讲了的时阵了的，无咱来看卖啊咧。毋是，伊是安怎讲？天使甲咱讲这代志，行，紧来看卖咧。带着热情去，亲爱兄弟姊妹，你知影热情是上帝所赏赐予咱一个代志无？上帝赏赐予咱热情，咱需要有这款的热情。牧师啊，我明仔载你拜一你病得特别好啊，今明仔载中昼我请你食饭，好啦，你。免啦！我看你这款思想用我就无想要请你食饭，你听有无？热情对咱来讲非常的重要。咱对上帝嘛，咱若一日干上帝拢伫遐甲咱讲，了，上帝叫咱好啦，好啊，后家拢歹叫你啊。亲爱兄弟姊妹，咱爱对上帝有热情，咱爱对人有热情。一届的时阵一个查某囡仔有一个查某囡仔甲因这个男朋友做去食饭。了的时阵因男朋友实在讲生得无介缘投啦毋是干那无介缘投尔，长得有一点抱歉安尼啦迄个查某囡仔生得真水哦。了的时阵伊咧闺蜜就甲伊讲恁这个男朋友长得这么抱歉，你想遐济人咧甲你争你选一个啦了，迄个查某囡仔啥话拢无讲，就因伫遐做伙食饭伊安尼当场伫迄个所在讲因男朋友无够缘投安尼，迄个查某囡仔就硬迄牛肉伫个烧汤内底安尼。算一算，算台语要安怎讲？一句讲得袂晓话，实在是我这个转来问看卖算一算对啦，倒伫迄个所在安尼，人两个就对啦好啊，了就硬因男朋友，你斟酌注意看，因男朋友就讲。哇，怎么这么好吃啦？特别是你硬互我，有够好食的啦！谢谢你，有够好，有够幸福的啦。了这个查某囡仔就甲闺蜜讲，你知影我啥来要选伊听有无？这情绪价值啦。当一个人伊会当对你的生活有所反应。会超越这一切，所以亲爱兄弟姊妹，咱对上帝爱有热情。往年迄个时阵，上帝圣经讲啥？伊用笑面帮助咱，伊照顾咱，伊扶持咱。咱有带着热切，望看上帝你要成就什么代志？周末第4面迄个所在遮呢，还佫有真济遮的活动。咱毋是因为圣诞节所要办活动，咱是透过这个圣诞的季节，要来办这个活动，要甲人带到基督的救恩内底。迄才是咱的目标啊！无办活动足忝的呢。昨的时阵敢若为着要讲15分钟的讲道我爱用2-3工的所在伫遐准备工程。
亲爱兄弟姊妹，每一届咱的兄弟姊妹，我看咱的赞美，我看赞美操也迄旁啦，哦，啊西瓜班也迄旁啦，哦，啊对头到落尾拢总迄旁啦，吼，迄真正，迄全部拢扣做伙，拢总是即旁人呢。哦，咱甲这相亲的兄弟甲因拍无啊者，吼，真正是世界用的就对啊啦，所以对上帝的热情，互咱会通，互人对咱的身上看到上帝伊家己。有一本册叫做《有光的地方》啊，有光的所在。伊讲伫绝望的黑暗中，若是只要有一点点啊光啊出现，你毋好干那顾咧欢喜啦，爱安怎起来，向着光的方向向前行。今仔日咱的人生内底，过去咱的人生受这个苦，受迄个苦，已经有够热。毋好继续相信咱家己，爱安怎？爱相信上帝。耶稣基督是真光，上帝是至悬的所在的阳光。只要咱将咱的心灵提升起，到伫上帝面前，就是将咱忧伤、艰苦、困难的心。该带到上帝面前讲，主啊，你是至悬阳光的所在，求你用你的光照我，互我离开黑暗，互我进入你的光明。你人生的改变，绝对的改变。所以你莫伫绝望内底，看到光，干那伫遐顾欢喜，爱起来行向光的所在。耶稣基督所讲、所吩咐的，咱就去行去做。你看这各样的人，因就安怎？因听到这消息，因就安怎样？因就讲：咱起来，咱是来看，看主所教是咱的。毋过这明明是天使所讲的啊！但是安怎？因会看，你会记得进前几礼拜的时阵，看有无共款的看？圣经内底用真侪无共款的看，但是这人因看出来啊！看到上帝对着因的启示，所以因就伫迄个所在，虽然是天使甲伊讲的，但是明明知影这是上帝甲因指示的。圣经内底对着这个代志有真清楚的描述。希伯来书第1章1节7节安尼讲：上帝古早是照着先知几落摆、用几落种方法来甲咱的祖先讲。了，这是上帝透过先知了。也遐尼济的先知来ứng着百姓讲话，但是伊所传达的是啥？是上帝的话。了又搁讲第7节的时阵讲，论到上帝的使者，伊就讲上帝用风为使者，用火焰做罗卜。所以你当看，含风、含火、大自然界，拢咧甲咱讲啥？拢咧甲咱讲上帝。所以是咱有看出来无？咱若无看出来，咱就一直活伫咱家己的下课内底，活伫咱的有限内底。但咱若明白上帝的心意，咱掠上帝对咱讲的，掠牧师对咱讲的，掠着圣经先知咱所读的圣经明白过来的时阵，你就通去领受上帝的话。上帝的话伫圣经，上帝的生活环境兴起印证。上帝有时会伸手甲咱阻挡，叫咱毋通为遮，叫咱毋通为遐去。圣灵感动咱的时阵，马上顺摊落来。亲爱兄弟姊妹，你的活命就无抵到落伫黑暗的情境内底。所以，这各样人因采取行动，因就去看，并且因去看了，斟酌注意看这个所在17节讲啥？讲因既然看见了，就甲天使论这个囡仔的话传开了。既然听见了，就惊吓，讲哦，各样人来讲这个囡仔安尼讲，亲爱，因就去找到迄个婴仔伫马槽内底，
因既然看见，就甲天使论这个囡仔的话甲伊传开。天使安怎样啊论这个囡仔？天使论这个囡仔，因伫迄个所在，即伊论这个天使论伊讲啥？我今仔日报互恁大欢喜的好消息，是关系万民的。因为今仔日伫大必的城为恁生了救主，就是主基督。恁会看到一个婴仔包着布倒伫马槽内底，迄就是记号了。这就是天使对着这个婴仔所描写的事实。伊是啥？伊是救主，伊是基督。今仔日我感觉咱咧传福音的时阵，有时吼，咱用足济礼物甲人成，你知无？讲成啦，你甲我做伙来教会，去教会创啊？去教会有节目啊，听人唱歌啊，了的时阵去的时阵佫会分圣诞节佫会分2块圣诞糕啊，佫有摸彩啊。我讲这拢无毋对，但是咱就是毋敢讲啥，毋敢讲咱来教会，咱会拄到耶稣，咱会得到救恩，咱的生命会得到改变甲祝福，咱毋敢讲。咱惊人安怎毋来啦？安尼的时阵，咱到落尾会甲耶稣包甲变做礼物，了的时阵礼物拆开的时阵，到尾也因安怎我有咧骗你啊！亲爱兄弟姊妹，毋是安尼。甲天使论这个婴仔的话传开了，毋是话术，毋是用着真机巧的包装，乃是用人会当理解的言语，甲伊传达互伊清楚。来礼拜堂，咱会听到，甲这个世界无共款的想法，咱会听到学了上帝的诗歌，甲流行歌曲无共款的所在。你的人生的问题无定到，就伫这一届的聚会内底，你去互耶稣得到，这是一个新的开始。你敢愿意同齐做伙来认捌这位救主？当然，还佫有其他真侪好的礼物啊！我讲的毋是讲袂当讲礼物，我讲的是讲。上界核心的一部分，有缘会当甲伊表达出来。求主帮助咱，互咱有这一份的快乐，会当甲上帝三甲做伙同工。既然听见的，因就惊吓，讲有人对因所讲的话，这个惊吓内底讲啥？真的哦，是安尼哦。亲爱兄弟姊妹，天使论这个红婴的话，伊是救主，伊是基督，伊是关系万民的。所以因非常伫迄个所在，听到各样人去看到因，才亲像天使所讲的。所以这人，你甲伊看就是一个真平凡的人，甲咱讲一个非常伟大的代志，咱敢会相信？无啥容易嘛。但是各样的人所讲的，身边左右的人所听见，因就伫个所在讲，是安尼哦，真的哦，耶稣来啊哦，弥赛亚来啊哦。亲爱兄弟姊妹，咱有真实去拄着无？各样人因拄着耶稣，因甲耶稣传开了，实实在在的主耶稣。圣经落尾的时阵讲，因所听见的甲所看见的，则亲像天使因所讲的，就归荣光互上帝学落去，则亲像天使所讲的，是啥？因就看到一个啥红婴仔包着布倒伫马槽内，对，是安尼吗？则亲像天使所讲的，有一个婴仔包着布倒伫马槽内，则亲像天使所讲的。
咱若安尼看，咱就看了无够，无真正看到上帝爱咱看到的。上帝爱咱看到的是啥？真正看到的是啥？上帝爱咱真正看到的是第10章第10节所讲的大欢喜的信息，关系万民的。今仔日伫大必的城为恁生了救主，就是主基督。这亲像天使所讲的，咱有看出这一点无？毋是看到一个红鞋啊，包着布倒伫马槽内底，是看到这个红鞋啊，就是关系万民的救主，就是所应允的基督弥赛亚。你爱看到这个，咱一定爱看到这个。只有看到这个，才是亲像天使所讲的。干那看到红鞋啊，包着布倒伫马槽内底，今仔日看袂到啊。但是看到这个大欢喜的消息，关系你，关系我。当因安尼看到的时阵，你有斟酌注意一个代志无？就是真大的祝福是啥？头先的时阵，这供养的人是安怎？因的心情是安怎？你比我较老呢，咱拢平老呢。但对我讲的啥？供养的人大声拄到天使的时阵，因的心情是安怎？惧怕的，对不对？但是即马咧。归荣耀与神，赞美他。你有发现迄个心情安怎？完全无共款啊无？当咱拄到耶稣基督的时阵，咱的活命一定是这款的改变。对惊吓变做欢喜。你会记你首诗歌安尼讲啊？天边云电真正大，日日地因带。无论风雨也平静，伊拢地做伴。咱着孝顺伊的恩，日日永有存。何在的艰难变正欢喜，烦恼变福气。安尼就对啊啦，福气啦，乡亲啦。拄着耶稣就爱安尼啊。啊，无拄着耶稣是咧拄着安怎？所以来条件主耶稣，是要互灾祸变成福气，烦恼变成欢喜，拆掉所有的包装。基督无需要受过度的包装，互咱家己亲自看到真实的耶稣，人才会对咱的心肠去感受到。这位耶稣需要受赞叹，需要受娱乐，亲像今日咱所唱的第一首诗歌，咱着咱的主上帝唱歌来娱乐伊，安尼来认捌这一位真实的耶稣，传讲天使所论述的真实的基督，人生会当对着平凡的黑暗来领受属天的阳光。既然是上帝甲咱讲的话。咱去试看卖咧，唔好干那听，就亲像迄个有光的所在，迄句话讲，你莫干那看到光就欢喜，爱安怎起来行光的所在，安尼咱就会当传扬天顶纯正的信息。咱同齐起立来祈祷。咱即时请咱为着咱家己来祈祷，毋知你今仔日听到啥物话，但是无论安怎样啊，我期待你有一个恩典，咱来朝拜主耶稣，互咱的惊吓会变做欢喜甲娱乐，互基督降生的活命，更新咱的人生。同齐开声来祈祷，请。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！圣哉，圣哉！荣耀的主上帝，感谢你的恩典甲祝福。
伫你的恩典内底，原来领受这丰盛的恩典。主啊，过去的时阵，阮的人生有真侪艰苦甲惊吓，但伫你的内面，阮有新的开始，有新的祝福，唯愿你成就一切美好。主啊，阮伫这所在仰望你，你保守、帮赞、照顾，互阮每一个心灵会当搁再一届甲主你相见面。主伫你家己的厅内底，我们领受这一份的荣光，因为你的丰盛，因为你的恩典。你会亲自成就一切的美好，主啊！我为了这来感谢，你是主信实的主，全能的上帝，救主耶稣基督。主，互我会当来认捌你，来经历你，来领受你的听，你的圣洁的恩赐，活伫你的旨意内底。主啊，感谢学了你的听，丰盛的恩典，赐恩的平安，继续恩赐我行伫主你家己欢喜的道路。感谢基督，靠主耶稣基督圣名，阿门。亲爱的主，互阮亲像这各样的人同款，对着失望、不幸、甲无公平的生活内底，原来亲自领受你救恩的光，互阮就近光，互阮传扬真实的救恩之光。就是主耶稣基督的降世，互阮认捌真实的耶稣基督，传扬实实在在的主耶稣。感谢主，听阮的恳求，祈祷恳求，靠主耶稣基督圣名，阿门。请坐。结束后摆的时阵吼，咱也是来参加礼拜。咱拜托哦，特别哦，如果你若是用5G 的手机哈，5G 的手机，好的麻烦咱家调做迄个啥飞行模式，也是关机。若无的时阵哦，这5G 的吼真容易的应用，雷公死啦，安尼死来死去安尼。好来，咱来欢迎咱所亲爱兄弟来，谢好方子兄弟来伫倒位？嗨，感谢主，谢谢。好，何方请坐，谢谢，感谢主，请坐，非常高兴。安尼吼，春龙哥做恁小弟的款哦，好来，等下共带去带去啉咖啡好谢谢这样咱有春风有和风，看了过来阁有啥物风来。感谢主上帝恩典甲咱同在特别会当继续来领受伊的听人甲祝福。无咱来唱第2首啦，好无？唱迄落每当我提起这个杯来，救赎的恩典，好，咱三个做伙用救赎的恩典，感谢主的听堂，咱用这首诗歌来奉献。我提起饼来，我纪念你，亲爱耶稣，十架顶你挽回我生命，予我回来天父面前。每当我提起杯来，我感谢你，亲爱耶稣，你保护洗净我的罪，予我永远甲做替你。感谢你为我设的十字架，好罪的生命得到完全。我感恩，我敬拜天一地的主佑，拢因你这救赎的恩典。莫让我提起饼来，我纪念你，亲
爱耶稣，十架顶你换回我生命，予我回来天父面前。每当我提起杯来，我感谢你，我的耶稣，你保护洗净我的罪，予我永远甲做家己。感谢你为我死在十字架，破碎的生命得到完全。我感恩，我敬拜天与地的主佑，拢因你这救赎的恩典，永远甲做家己，永远甲做家己，受伤教会。洗涤清气，永远甲做家己，永远甲做家己，永远甲做家己，受伤教会洗涤清气。永远甲做家己。感谢亲爱的主耶稣，赏赐阮救恩的活命甲祝福。伫你的恩典内底，阮的活命人生得到更新。感谢主，又搁让你丰盛的疼痛，阮得以徛起伫上帝你的殿中，用敬虔甲感恩。将对主所领受一切丰盛的恩典，借着金钱奉献伫主你的面前，表达阮对上帝感谢甲敬畏。唯愿你来接受阮所奉献的所有，主，佮愿你家己的灵充满伫阮的灵、甲魂、甲身躯，互阮一生一世跟对主来行。直到将来伫主你的面前，阮因为基督的救赎，会通欢欢喜喜听到主你对阮的称赞，互阮永永远远甲主甲正圣道同齐徛起伫上帝你荣光的国度，直到世世代代无穷无尽。奉主耶稣基督圣名，阿门。请坐，咱今日第二堂就到这，过一段落。上帝赐福大家平安。